今天真是开眼界了，我们身后就是油田，可以很直观的看到那个石油是啷们开采的。对于我们的山考考的人来说，这风景是真的漂亮。泰坦尼克那儿，卧虎藏龙的拍摄地。我们游览结束了，现在出来了。这一次游览完了过后，还准备给你弟弟带点啥子吗？买套衣服啊？胖胖付钱了。我们胖儿子就这点哈，不管走到哪个地方都想来教你。回家了哈，一出来就是狂风看，哇塞，哇！其实这样的大风还不算啥，他们最高风级到42级。你看现在已经在涨稳了。回到车里我才发现，我的眼镜都被吹不得了，风里面含那种泥沙壳哈，哇，打的脸上好痛啊！回家了，回家了。胖儿，体验如何？爽。虽然魔鬼城没那么玩哈，开了100多公里车还是值得嘛，感受下那个沙尘暴的感觉，对吧？拜拜，拜拜。